花友寄过来一个草，叫飞机草。飞机草呢也叫马路草，我不建议大家养，尤其是南方的花友。为什么呢？它是作为一个入侵品种啊。如果说你像咱们在南方的花友，你要养一个这玩意儿啊，它可能你们田间地头都是这玩意儿，它繁殖能力很快。这个花友喜欢养，喜欢养，咱们就给它弄一弄。它是哪的？北京的。北京还行啊，北方这边它就不怎么爱长，因为北方属于那种冷。它开花确实可以的。是这个玩意儿吗？它不是飞机草，你能专业一点吗？专业一点吗？不，他跟我说的是叫飞机草，这东西我也没见过。我们家后期小哥给我干了个飞机草，飞机草它不入侵品种还养吗？那玩意儿，这个叶子长得像蝙蝠啊，也有点像飞机，可能这个花友就喊它叫飞机草了。它不是一种东西，花友们简单一概它。我看一下它这个，水大缺光通风差，它这个就是通风太差了，埋的也很深。这花友们不止一次的说，我说你们养花的时候别埋那么深，对吧？你看这个花友。说了不听，教了不学，他就是不听，就是不听。你浇多少水，你看下边都长毛了，你一天你得浇多少水才算完啊？你看他埋的多深，你看，又肥，还用这么多肥，还这么积水沤根，干啥啊这是？啊？哎，用那么些肥干啥呀？你干啥？你种啊？这是种花吗？你这啊？不要弄那么多肥料，不要弄那么多。然后呢，这个根，大家这种裸盆入的时候，不要用肥，不要埋得太深，不要那么不透气。花盆没毛病啊，重新种。花友们说不止一遍了，浇不会。这回呢，用的是老花一的一个配方土。我原本啊，我不打开根系，我以为没什么大问题，没什么事儿。哎，一打开之后，我就瞬间傻眼了。这个花友也不关注我的吗？不要埋那么深，这个土不用压得很实，也就重新种一遍的事。我弄点这个火山岩铺住面啊，浇水的时候省得跑得哪哪都是，为了好看。哎，这个花友的这个花哈，能不能活的咱们就尽人事听天命就行了。备一桶水，水里面加两滴生根叶，不需要太多，不要用任何肥料，树土做盆。这个花友就是犯的错误就在哪呢？用的土一点都不透气，还用了大量的肥料。你树土入盆的时候不要用肥料。哎，能不能活是另外一说哈，我只能尽人事听天命，好吧，这位花友，希望你能够理解。哎，好多的花友就叫什么呢？就关心则乱，你知道我意思吧？就是本身这个花你要当个草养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他就太关心它了，就弄乱了整个的。哎，放到这个阴面现在的缓着就行了，这个时候就不让它强光暴晒了。修剪的时候看下面有没有饱满的芽点，只要下面有芽点，上面你就随便剪。我看一下下面这芽点都挺饱满的，是吧？嗯。什么叫芽点呢？就这种地方就叫芽点，看到没？你花友说你怎么那么狠？我没办法，我给上面这个剪掉，一个是它这个叶子已经不好了，留着也没什么用了，就这样子喽，等着一个芽点重新发出来就行了。这个先暂时的这两天别给它浇水了，让它自己缓了就行了。能不能活再说，因为这个是有一个肥烧的一个表现，还有一个就水大沤根的表现。最近一段时间只能等它自然缓了，再长新叶子出来就行了。好了，这花友的一个蝙蝠草，不是飞机草，给我吓一跳，我以为是入侵品种的。我说现在花友们的口味那么重吗？好了，想寄养的臭宝私信我们。有的话说我怎么都看不到后续呢？后续其实每天都会给大家去简单的一带而过，都有后续的，每周都会总结，是吧？到时候大家持续关注就行了。我是老花一，眼花就在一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嗨。